曾经的大熊猫有多惨？在1929年的一个春天，我国四川省的凉山野乐乡到访了一对名为小西奥多和科米特的美国兄弟。他们说自己的父亲是美国总统西奥多·罗斯福，还自诩为冒险家。而此次他们来到中国的目的是为了寻找一种被当地人奉为山神兽的白熊。这白熊说的不会就是咱们的国宝大熊猫吧？你猜的一点儿也没错。在传说中，大熊猫是中华三祖之一蚩尤的坐骑，曾跟随他南征北战，自古以来就被我国人民广为爱戴。但西方世界第一次了解到这神奇的动物，是在19世纪末，一名叫做阿尔芒·戴维德的法国传教士从中国带回去了一张熊猫皮进行展出。这一下子就在西方掀起了一股熊猫热，但同时也引发了猎人们的嗜血本性。难道这罗斯福兄弟是要去杀大熊猫吗？你一下就看出了他们的真正目的。罗斯福兄弟在当地猎户的协助下，花了6天展开了全面搜索，直到偶然间在一棵松树树身的空洞里发现了一只雄性大熊猫。这只大熊猫摇摇晃晃，看起来昏昏欲睡。正当他慢慢地往竹林走去，准备觅食时，罗斯福兄弟毫不犹豫地提枪上前，朝着大熊猫连开数枪。中枪的大熊猫在惊恐中忍住伤痛，迅速逃跑，但在雪地中留下了一串血迹。兄弟俩沿着血迹展开搜索，最终还是找到了倒在血泊中奄奄一息的大熊猫。熊猫长得这么可爱，真不知道他们怎么能下得去手。罗斯福兄弟后来还在回忆录中得意地写道，他们是近代以来第一批猎杀大熊猫的西方人。而这只可怜的大熊猫也被做成了标本，运送到了美国的菲尔德博物馆展出，并再度引发了狂热追捧。由于售卖大熊猫可以获得巨额的利润，更多西方国家的猎人们纷纷加入了捕猎大熊猫的队伍。据不完全统计，从1936年到1946年的短短10年间，从中国运出的活体大熊猫多达16只，还有70具标本，被制成毛皮的更是数不胜数。疯狂的盗猎活动甚至一度让大熊猫面临绝种的危机，直到新中国成立后，才彻底终止了西方人捕猎大熊猫的历史。还好现在咱们的国家已经强大起来了，当像丫丫这样可爱的大熊猫身处国外，但健康状况不好时，我们就可以强烈的要求对方归还，让它回家接受更好的照顾了。假如南极全部融化，白菜，由于铲屎官过于贫穷，咱们天天就只能挤在这小破屋子里。那假如我发明个超级设备，1天之内把南极的冰全给化了，咱们是不是就可以移民过去，从此住上大 house 了？你这个想法虽然挺好，但可能会害死很多人。南极洲是地球上排行第5的大洲，有着多达1420万平方公里的辽阔面积，但上面却覆盖着厚达2公里多、体积共计2840万立方千米的冰层。一旦南极上所有的冰都在1天内全部融化，首先会让整个地球的海面平均上升60到70米，在最糟糕的情况下，甚至还很可能引发巨大的海啸。那像日本这种岛国，是不是就会被淹得啥都不剩了？突然暴增的海水确实会将很多城市淹没，但由于日本的80%都是山地丘陵，平均海拔在300米左右，所以即便南极融化，也只有东京、大阪、名古屋等等这种海拔比较低的城市会被淹没。但同样位于亚洲的孟加拉国，绝大部分印度沿海都将沉入海中。我国包括北京、上海等沿海及内陆的诸多城市也基本上会消失。美国的大西洋海岸线、佛罗里达、墨西哥湾、纽约等地，南美洲的亚马逊河流域，欧洲的水城威尼斯、英国伦敦，非洲埃及的亚历山大和开罗，大洋洲澳大利亚的悉尼、墨尔本等诸多城市基本上也躲不开沉没的命运。海平面的升高至少会让全球10亿人失去他们原本的住所，没准很多人一觉醒来发现自己家变成海景房了。紧接着还会发生更多可怕的事情，海里的珊瑚等众多对环境敏感的生物会接连的死亡，这是因为融化出的大量淡水让海水中的盐浓度大幅降低，而且海水密度的变化、海水的循环模式的改变会进一步影响到整个地球的大气环流。人类也许会迎来新一轮寒冷的冰河期，或是整个地球的温室效应被大幅度的加强。没想到融化的南极会带来这么多麻烦，还是继续冻着吧。大家觉得，假如南极的冰层全部消失，地球会变得更好还是更坏呢？欢迎留言告诉我哦。镜子真能毁灭人类吗？
白菜，我想到了一个毁灭人类的好办法，那就是在太空里架设一面巨大的镜子，通过汇聚阳光把整个海洋给蒸发掉。这样整个地球就会被大量的水蒸气给包裹，导致温度严重上升，大部分生物也就没法存活下去了。你说我这个想法是不是很聪明？历史上曾经有人和你有过类似的想法，那就是二战时期的德国物理学家赫尔曼·奥伯特。伴随着纳粹在战场上不断的发起攻势，赫尔曼·奥伯特设想出了一个末日武器计划——太阳炮。该计划准备先靠火箭往地球上空8200公里处发射一个太空站，再安装一个由金属钠制成、面积为9平方千米的巨型凹面镜。当镜子汇聚到足够的阳光后，就可以产生任何防御设施都无法抵挡的超高温度。这不仅能焚毁海面上的敌军战舰，甚至还能摧毁整个敌方的城市。但当时的火箭技术仅仅处于萌芽阶段，所以纳粹德国即便耗费了大量资源，也没能把巨型镜子发射到太空里。看来我这个计划也同样很难实现了。我觉得咱们可以换个思路来逆向思维，我们还是利用镜子，但不是为了烧掉地球，而是把太阳光给全部遮挡住。假如完全没有了阳光的照射，地球会冷到零下200度左右，这就会导致大部分生物和农作物的死亡。那把镜子放哪儿才能彻底遮住阳光呢？我们需要把镜子运送到距离地球约150万公里的日地拉格朗日 L1 点，这是一个地球和太阳之间相对稳定的轨道点，两者的引力平衡使位于那里的任何物体全年保持在相同的地球太阳相对位置。但想要完全的阻断阳光，就需要建造一个比地球还要大4倍的镜子才行，差不多是12亿平方公里的大小。这么大的镜子根本就不可能造出来啊！而且就算造出来了，该怎么运输也是一个巨大的难题。所以咱们可以把镜子替换成一种由麻省理工学院研发的太空气泡，这些气泡由薄而透明的硅溶体等材料制成，还可以先压缩成原液，之后再通过发射火箭将其带到指定位置安装并展开。这样一来，太空气泡就可以反射屏蔽掉大约 1.8% 的来自太阳的光。接着我们还需要在原液里融入一种名为范塔黑的，可以吸收掉 99.965% 的入射光的涂层材料。最终当太空气泡被成功展开后，我想应该就可以100%的屏蔽掉所有照向地球的阳光了吧。这种办法从成本上来说，倒是比发射一大堆核弹什么的省钱多了。今天就算这样吧，大家还知道哪些更加有效的毁灭人类的方法呢？欢迎留言告诉我哦。史上最强的猫科是个啥？白菜，你说所有的猫科动物里，谁是最强的呢？我觉得史上最强的猫科动物很可能就是毁灭刃齿虎。为啥它还有个毁灭的前缀称号呢？这毁灭俩字代表的并不是什么称号，而说的是尺寸。刃齿虎根据体型大小可以分为小号的纤细刃齿虎、中号的致命刃齿虎和大号的毁灭刃齿虎。这名字倒是挺能直白的说明战斗力的。那它们和现在的老虎很不一样吗？毁灭刃齿虎要比现今的老虎大上不少。据推测，它们生活在距今100万年到1万年间的南美洲，最大个体的体长可能2.7米，体重将近460公斤左右，而伙食很好的东北虎才能长到300多公斤。所以毁灭刃齿虎是目前已知最大的猫科动物之一。虽然它们的尾巴特别的短，但却拥有强有力的四肢，并且刃齿虎还长有2颗特别长的犬牙，最长能接近30厘米。它们还能将下颌张开到120度，这差不多是狮子的2倍。那这么长的牙是咋长的呢？其实这2颗牙从刃齿虎的眼睛下面就开始长了，大部分都埋藏在脸里面，脸外面能看见的部分可能也就不到20厘米。这么长的牙在捕猎时会不会很不方便呢？现代的猫科动物主要通过咬住猎物的气管来杀死猎物，这一过程通常需要好几分钟。但研究表明，刃齿虎很可能是通过强大的上肢先将猎物牢牢地按在地上，然后再用犬齿切割猎物的咽喉，进而割断颈动脉及气管来迅速杀死猎物。那现今的东北虎和狮子能打得过毁灭刃齿虎吗？强大的力量以及一击必杀的技巧，所以我觉得它打败个狮子老虎应该不在话下。那它这么厉害，怎么会灭绝呢？现今考古学家发现的大多数刃齿虎骨架化石都来自于美国的拉布雷亚沥青坑，这坑一旦掉进去就会越陷越深，很难再爬出来。有人就推测说，原本是有某种食草动物掉进了这个坑里，
一只刃齿虎在发现猎物后扑过来要吃掉它，结果带着其他队友一起跳进去，全都死掉了。那也不可能全灭绝在这一个坑里吧？所以就还有科学家推测，伴随着1万年前冰河期的结束，史前人类逐渐进入到了美洲大陆，是他们猎杀并灭绝掉了很多的大型动物，这其中就包括刃齿虎。没准这批刃齿虎们也是被史前人类用某种计谋驱赶到了这个沥青坑里，但他们最终费尽全力也没能再爬上来，集体死在了这个坑里。不过除了刃齿虎家族，其实从人类发明石器开始，像著名的猛犸象、红猫、短脸熊、袋狮等等的动物很可能都是被人类给灭绝了。时至2021年，世界自然保护联盟也更新了濒危物种红色名录，其中38543个物种面临不同程度的灭绝危险。所以呼吁全人类共同保护地球的生态已经到了刻不容缓的地步。我现在越来越觉得人类才是有史以来地球上最可怕的猎食者。今天就先这样吧。大家觉得毁灭刃齿虎是有史以来最强的猫科动物吗？欢迎留言告诉我哦。日本人为什么爱狐狸？在很久很久以前的中国，传说中有一只狐狸依靠着不断努力，花费了1000年来吸收天地之精华，终于把自己练成了一只掌握着强大仙术和幻术，还有着9条漂亮尾巴的狐妖。但他为了修成正果，接受了女娲娘娘想要推翻商朝的命令，于是狐妖附身于一名漂亮女性，化名妲己，跑去蛊惑原本勤政爱民的纣王。从此纣王在妲己的迷惑下，开始变得不理朝政，整天都沉迷在酒池肉林里。而狐妖也在折磨人这件事上找到了新的乐趣，他创造了一种把人锁在涂满油的铜柱上，在下方点火，把人慢慢烧成渣的炮烙之刑。当有忠臣跑出来提反对意见时，他也会让纣王命令对方把心脏献出来给他治病。这些种种的暴行终于激起了民愤，忍不下去的周武王开始组建联军讨伐纣王，他们也在惨烈的牧野之战中打败了一代暴君。而商纣王最终也在走投无路下逃到了露台，和妲己一起点火自杀了。没想到这9尾狐妖这么容易就死了。传说中被烧死的只是被狐妖附身的人形。根据日本的《三国妖妇传》中所记载，真正的狐妖在危机时刻就已经脱身东渡逃往了日本。他幻化为一名叫做玉藻前的女子，再次靠美貌蛊惑了日本的鸟羽天皇。鸟羽天皇从此也开始变得不理朝政，还得了一种怪病，长卧不起。但最终狐妖的真面目被一名阴阳师所识破。天皇在盛怒之下派出10万大军与其战斗，在付出了惨痛的代价后，最终还是将狐妖射成重伤。但狐妖在临死之际化身为一块浑身散发着瓷气的妖石，时刻等待着复仇时机的再次到来。这神话故事居然还来了次跨国联动，看来无论是在中国或是日本的传说里，狐狸都没有给人留下什么太好的印象呢。但是我看最近铲屎官玩的一个武士游戏里，居然还出现了撸狐狸的画面，这是不是说明他们在日本其实没那么招人讨厌啊？日本人对待狐狸的态度确实比较复杂，一方面他们觉得狐狸都有着狡猾、魅惑、邪恶的特点，需要敬而远之。但另一方面，他们又把狐狸当作稻荷神的化身，供奉在多达3万多家的神社里。这是因为在很久以前，狐狸就广泛出没于日本的田间地头，它们一般对人类没有什么威胁，但会经常捕猎田鼠，这从一定程度上保护了日本人视为珍宝的稻米。所以后来的狐狸还逐渐演变成了保佑丰收、工业、商业、房屋的守护之神，甚至是福德开运的万能神。日本人还会在逛庙会时戴上狐狸面具，吃着传说中狐狸最喜欢的油炸豆腐，用人间的烟火气来化解狐狸带来的神秘感和恐怖感。
竹蜻蜓真能带你飞吗？白菜，我看动漫里经常出现一只没耳朵的蓝色狸猫，它能从自己的口袋里掏出一个竹蜻蜓，只要插在脑袋上就能到处乱飞。要我也能有这么个东西，出去狩猎就方便多了。按照目前现实中的物理法则，由于竹蜻蜓飞行器的尺寸很小，为了能把重达129.3公斤的蓝色狸猫带到空中，竹蜻蜓的转动速度至少需要超过音速才行。但这时产生的向下飓风也会全部击中到佩戴者的脑袋上，所以在巨大冲击力的影响下，佩戴者在使用时很可能会出现脑袋被一点点撕开，最终只是竹蜻蜓带着头皮飞走的惨烈情况。那为啥动漫里就啥事没有呢？因为动漫里的竹蜻蜓采用了未来的反重力和意念控制科技，但在现实中的竹蜻蜓的原理可能更接近于直升机。根据作用力与反作用力的法则，每当直升机需要向上飞行时，螺旋桨会产生大于直升机自身重量的向上拉力，但同时还会向下形成力道强劲的大风。在纪录中就有过直升机向下吹出过高达47米每秒的可怕风速，而一般风速高达30米就能够把木质的房屋吹坏，把人吹飞。所以我觉得一般的头皮可能都扛不住比这还大的力道。看来想实现自由飞翔的梦想，代价还挺大的。不过这蓝胖子是个机器猫，没准它的头皮特别硬呢。即便蓝色狸猫的头皮真的很硬，或是具有某种保护装置，它在飞起后还是会遭遇难以保持平衡的尴尬问题。直升机为了不让自己在空中打转，一般都会在后方再安一个尾旋翼，但竹蜻蜓却没有类似的结构，所以即便竹蜻蜓真能把人拉到天上，佩戴者也会一边向上飞，一边朝着螺旋桨转动的相反方向不停地打转。加上大部分生物的身体看似对称，但实际上又都不太对称，所以稍微遇见点风就会完全失去平衡，根本控制不住飞行的方向了。可乐喝多了真会骨折吗？白菜，我经常会听到家长和孩子严厉地说，你要是天天喝可乐，早晚得骨折。那这种情况真的会发生吗？如果喝可乐真的那么容易骨折，我估计看咱们节目的观众多半都得打着石膏板来点赞。不过由于可乐中会加入磷酸和咖啡因，而大量摄入这两样确实会影响人体对钙的吸收，从而引发骨质疏松等症状。但对于50公斤的成年人来说，每日磷的最大耐受量为3500毫克，咖啡因300毫克，而一罐可乐里的含磷量为58毫克，咖啡因34毫克。所以通过粗略计算，每天可能需要喝上10罐以上才会出现骨头的问题。原来这些夸张的比喻都是拿来吓唬小朋友的呀。不过相比于骨质疏松，大量喝可乐确实会引发肥胖、虫牙、心脏病等一系列问题。除了整个人的状态变差不说，有时还会产生严重的上瘾心理。上瘾是因为加了什么奇怪的东西吗？要回溯到1886年，倒确实是这样。当时发明可乐的美国药剂师用能分离出可卡因的骨科叶和含有咖啡因的可乐果，再配上葡萄酒等，调制出这种饮料。很多喝过的人都觉得头痛得到了缓解，身体的疲惫感也神奇的消失了。这不就是毒品在发挥作用吗？所以后来的可乐也去掉了这几种有害配方，但现如今里面所含的大量糖依然是让人上瘾和肥胖的罪魁祸首。吃糖难道也会上瘾吗？人类在远古时期想在自然界获取充足的糖分十分困难，而每当吃到糖时，大脑就会分泌出一种让人产生幸福感的多巴胺，这种对甜味的好感逐渐演变成了一种人类的本能反应，很容易就吃糖过量。时至今日，大脑也依然没能从这种远古的奖励机制中摆脱出来。人类的进步还真是赶不上科技的发展呢。看来想要健康还是少喝饮料多喝水吧，但这样一来恐怕也会失去相当多的快乐，所以这一切又真的值得吗？霸王龙该怎么养？白菜，假如有一天克隆技术能把霸王龙给复活了，那我一定会让铲屎官给我买一只回来当宠物。那你说霸王龙好养吗？想要养一只霸王龙，首先要考虑的是场地问题。科学家猜测，新生的霸王龙长1米左右，重约10公斤。但霸王龙在成长过程中，每年会增加数百公斤的体重，在18岁左右能长到12至13米，重达6到9吨。根据动物园养殖大象或是犀牛的经验来看，养一只霸王龙至少需要4万平米左右的活动空间，还需要布置好结实的围栏，以免它没事就出去吃个人什么的。这要修建在咱俩生活的北京，买地肯定得花上不少钱。
第二个要考虑的就是温度问题。由于白垩纪晚期有着更高的二氧化碳浓度、更活跃的板块运动和火山运动，这导致当时地球的平均气温要比现在高出大约10度左右。所以霸王龙要在北京生活，肯定会觉得冷，需要给它准备好保暖的棉被和适合睡觉的温室才行。不过它要是全身长毛，到了夏天还不够开空调的电费钱呢。那霸王龙吃得多吗？大型肉食动物每天需要消耗其体重的 0.5% 到 2.5% 的食物，所以即便霸王龙只需要吃掉约其体重 1% 的食物，那么每天也差不多是60到90公斤的牛、马或是鹿肉什么的。但是霸王龙在其生存的年代爱吃鸭嘴龙和角龙等其他恐龙，所以我觉得现存至今的鳄鱼可能更对它的胃口。每天去抓鳄鱼可能确实有点麻烦，要是能做成罐头就方便多了。那我要没事想骑着霸王龙出去溜溜弯，但隔壁恰好也养了霸王龙，他俩一见面会打起来吗？要是一公一母，可能问题还不大。若要以现存的大型肉食动物普遍都具有较强的领地意识来推测，霸王龙要一旦认定其他的霸王龙侵犯到了它的私有领域，就很可能会引发双方的激烈争斗，同时还会造成巨大的破坏呢。要是不小心再把邻居家给拆了，恐怕还得赔上不少钱呢。今天就算这样吧，假如大家要养一只已经灭绝了的动物，会选择什么呢？欢迎留言告诉我哦。外星人到底在哪里？白菜，你说为什么时至今日，人类始终都没能找到任何有智慧的外星生物呢？你说的这个问题让我想起了著名的费米悖论。早在1950年，著名物理学家恩里克·费米曾提出一个有趣的观点。他觉得既然已知宇宙中存在着数以千亿计的星系和星球，按理说就应该有很多地方像地球一样有适合生命存在的条件。可为什么人类却始终没能发现过任何外星文明的存在呢？那他给出什么靠谱的答案了吗？费米虽然没能给出什么有用的答案，但他提出的这个问题却激发出了大家的想象力，从而诞生出了众多有关外星人到底在哪的有趣猜想。其中之一就是美国的天文学家约翰·鲍尔提出的动物园假说。他认为高等的外星文明不但存在，而且早就知道了地球的位置，但是他们却刻意避免与人类发生接触。这些外星文明只是远远的观察，也从不去干预人类的发展，就像自然保护区里的管理员对待动物一样。可能人类在外星人眼里确实就跟动物一样原始呢。那他们这么做的目的是什么呢？外星文明可能是出于研究的目的，他们一边通过观察，一边研究人类的科技、文化、生物和社会形态，由此来增加对宇宙生命多样性和演化规律的理解。这就跟人类在森林里偷拍野生大熊猫差不多。但避免接触也可能是为了保护人类。你可以设想一下，假如一个远超人类理解的先进外星文明突然到访，很可能会对人类的社会甚至整个生物种群产生巨大的冲击，这将颠覆人类现有的世界观、宗教观，甚至是在宇宙中的自我定位。而且高级的外星科技一旦过早地落入初级文明之手，但又没能发展出足够的道德观和法规来管理和控制，那么像是先进的能源技术、强大的武器技术或是生命操纵技术就很可能会被滥用，最终给地球带来毁灭性的灾难后果。你说的好像也对，人类最喜欢发动各种战争了。所以高等外星文明很可能是在等待人类的文明发展到一个足够成熟的阶段，在科技、道德和文化层面上能够接受和理解他们的存在和技术时，才会选择到访并进行第一次的正式接触。外星人到底在哪里？白菜，上次说到为什么找不到外星人，你和我讲了费米悖论和动物园假说，那除此之外还有什么更有意思的说法吗？那今天我就再和你讲一个脑洞更大的猜想，这就是美国学者罗宾汉森提出的大过滤器假说。这个理论认为，宇宙中的所有生命或文明在不断进化的过程中都会遭遇到多个极难通过，而且可能会遭遇彻底毁灭的障碍。比如说，第一个障碍就是生命如何诞生的问题。据推测，想要出现生命，首先需要有一个合适的行星系统，还需要各种化学物质在极其偶然和复杂的相互作用下才能完成。这个事件的困难及巧合程度，就好像大风把散落在各处的废铁吹到了一起，还顺便组成了一架直升机。但生命的诞生仅仅是遭遇到的第一个障碍，人类文明能发展至今，至少还经历了生命的进化、智慧的出现、科学技术的发展等阶段。这些阶段就像是一道道的过滤器，只有极少数的生命能够成功通过。看来曾经的恐龙就没能顺利通过这场考验。那人类现在到底有没有成功通过大过滤器呢？首先我们得想想人类下一步的发展方向是什么。我觉得应该是迈向无限的星空吧。
那我们也可以把这称为迈向宇宙文明。根据前苏联的科学家尼古拉·卡尔达舍夫的理论来看，宇宙文明的发展需要经历3个阶段。第一阶段叫做行星级文明，这种文明可以充分利用好自身所主宰的行星上的所有能源。第二阶段叫做恒星级文明，这种文明能够利用好整个行星系统的能源，比如靠修建戴森球来完全包裹恒星并获取其大部分的能量。而第3阶段叫做星系级文明，一旦到达了这个级别的文明，就有了可以操控整个星系能源的力量。他们还会在各个行星上开发出新的殖民地。但这时问题就出现了，假如银河系中真有某种外星文明发展到了刚才所说的阶段，那么他们所留下的科技痕迹也理应被人类所观察到才对。但现实情况是我们什么也没能发现，这是不是说明了下一个障碍就存在于科技文明到宇宙文明之间？而且时至今日，银河系内没有任何一个种族能成功跨越过去。如果想得悲观点，可能确实是这样。人类在想办法通过下个过滤器的过程中，可能会遭遇很多毁灭性的灾难，比如突发性全面核战争、全球气候恶化、病毒危机、人工智能的崛起等等。或是耗尽了地球上的所有资源，也不足以支撑发展到下一个阶段。而在其他星球上的外星文明，可能也遭遇到了相同的困境。也许这个宇宙里还没有任何生命能彻底通过大过滤器的考验。这也就从另一个角度解释了为什么时至今日人类还没有遭遇到其他星际文明的根本原因。外星人到底在哪里？白菜，关于为什么找不到外星人，我还听说过一个假说，那就是宇宙就好比是一个巨大又黑暗的森林，里面其实居住着各种各样的生物，但大家都看不见彼此在哪儿。可是由于每一个生物都害怕被其他可能更强大、更邪恶的生物找到并毁灭，所以大家都尽可能的不发出任何声音，避免暴露自己的位置。你说的这个叫做黑暗森林法则，是一本著名的科幻小说里所描述的情节。不过这个理论是建立在人类常有的弱肉强食思维模式下的产物，所以就有很多人会觉得外星文明也许在本质上不会那么的邪恶，他们没准在上古时期就来过地球，并且帮助过人类的发展。这种理论又被称为古代外星人假说。理论认为古埃及建造的那些宏伟的金字塔远超了当时的人类科技水平，所以很可能是有外星人的帮助下才完成的。还有像古代的玛雅人能准确地预测日食、月食和金星的运行周期，这也超出了当时还没有望远镜的玛雅人应有的技术水平，所以也可能是外星人给他们提供了天文方面的知识。那外星人后来怎么就不帮忙了呢？我想没准是被人类的好战给吓跑了吧。比如在印度的民族史诗《摩诃婆罗多》中就记载了一场发生在距今5000多年前的战争。在这场大战中，双方不但大量使用一种叫做维摩纳的飞行战车，甚至还发射了一枚亮如太阳的飞弹，把整个城市夷为了平地，大量的人和动物被烧成了灰烬，爆炸后的区域也变成了一个持久性的死亡地带。这怎么听着像是打了一场上古的核战争呢？所以有人就认定这些技术也同样是外星人带来并传授的。但没想到人类会把这用在自相残杀的武器上，外星人顿时感到人类还是惹不起，也就匆匆忙忙离开并一去不复返了。怪不得现在很多人动不动就说要扔核弹，原来是从远古的基因里遗传下来的想法呀。不过这些猜测听起来也是越来越离谱了。还有一种说法叫做虚拟现实假说，这个理论认为至今未能在宇宙中发现外星生命的迹象，是因为我们所处的现实其实是一个更高级的文明所创造的计算机模拟。我们生活的这个世界可能是一个极其复杂的虚拟现实游戏，而我们自己也只是游戏中的角色而已。就像现在人类的计算机和人工智能发展的非常快，那么在不远的未来就可能有能力模拟一整个宇宙。如果连人类都能够做到这一点，那么谁又能说没有其他更先进的文明已经做到了呢？要我们的世界真是虚拟的，那人类每天都活得这么累，也是挺奇怪的一件事儿。可能这个世界就是为了咱们猫咪享福所创造的吧。今天就先这样吧。大家觉得至今找不到外星人还有哪些可能性呢？欢迎留言告诉我哦。你真的适合养猫吗？白菜，我看这2年想当新晋铲屎官的人是越来越多了，那你说他们能照顾好咱们猫咪吗？我觉得至少有5种人肯定不合适。第一种，钱不够花的人。咱们猫咪除了平时吃饭、玩乐、护理的日常开销外，一旦生病或是受伤时，去到医院也会花费高额的医疗费用。
而现实问题光靠爱心是解决不了的。很多铲屎官在猫咪生病后，由于舍不得花钱给它们治疗，最终还会把猫咪给遗弃掉。所以钱都不够自己花的月光族，可千万别一时冲动想当什么铲屎官。第二种，会经常搬家的人。咱们猫咪其实很缺乏安全感，对环境的变化也很敏感，所以非常需要一个能让我们感到安全又稳定的小小地盘。但是有的人会因为工作之类的原因频繁搬家，这就会给猫咪徒增压力，产生严重的焦虑感，甚至会因为应激反应而死掉呢。还有些人在离开校园后，自己走了却把养的猫抛弃在宿舍里，所以居无定所的人也不要随便养猫哦。第三种，不能为猫改变个人习惯的人。咱们猫咪虽然不用去户外玩耍，也不会时时刻刻的黏在身边，但其实也很需要铲屎官的陪伴，并非毫无感情，喜欢当所谓的独居动物。如果想当铲屎官的你，有着丰富的业余爱好，总喜欢10天半月浪在江湖不回家，或者只是把房间当成旅店，把猫咪当成室友的大朋友，还是不要轻易养伴侣动物为好。我们是需要关爱的主子，而不是可以被随便丢在一边的毛绒玩具。而且猫咪是标准的肉食动物，所以拉的便便非常臭，同时还是一只成了精的蒲公英，一年四季时时刻刻满屋子掉毛。但充满猫毛的脏房间很容易让跳蚤和蜱虫滋生并感染我们，甚至威胁到人类的健康。不能为我们分出更多的私人时间，不能保持房间整洁卫生的人，也最好别养猫。第四种，不和家人商量好就养的人。虽然有的人真的很喜欢猫，街上看见了猫就给拐回家，但他们或许并没有考虑到自己的家人也许会对猫毛严重过敏，或者是有过心理阴影，非常的害怕猫。还有一些孕妇的家人认为猫会让孕妇感染上弓形虫，这将导致胎儿畸形甚至流产，因此也会非常反对家里养猫。要真引发了家庭大战，对人和小猫都是一种残酷的精神折磨。假如不能争取到家人的一致同意，还是人猫各自安好吧。第五种，不能照顾猫咪一生的人。咱们家猫的平均寿命只有10到15年，和人类相比，变老也许就是弹指间的事情。猫咪在年幼时可爱又招人喜欢，可一旦老去也可能患上痴呆症，这会让猫认不出铲屎官是谁，不再会和它互动，也不再会去回应它。但即便在这种情况下，一个合格的铲屎官也依然会对我们不离不弃，充满爱心的照顾到最后一刻。今天提出的这5个问题，虽然听起来繁琐，但其实并不难做到。因为每一个能认真对待生命的铲屎官，都是经过了深思熟虑，甚至是克服了重重困难，并做出了妥善安排的人。我相信，只要愿意付出爱，每一个人都能成为优秀的铲屎官。